老婆做啥我吃啥。今儿吃啥媳妇儿？吃面条子。这菜没跟这面条子一块煮啊媳妇儿？生菜生着吃的菜煮啥？有卤子吧？有粥子吧？有卤子吧？卤子，我说你敢给我提这过分的要求，是你飘了还是我握不住刀了？小炒鸡儿，这还能看不出来是炒鸡啊媳妇儿？你不看带个鸡翅膀呢？这风干垃圾人锅。哎呀，在外边放时间长了。西红柿炒鸡蛋。甚至这还知道你剩啊媳妇儿？这不你这鸡蛋炒的太脆了，你要不服我以为是放在面条粒里边的嘞。塞它牙缝就行了吧？哟，还剩了个鸡翅中呢。姜精冒不喜人吃。我说他给我剩的。你长嘴巴吧？不用啊，我吃了不蛋白质的。媳妇儿，这鸡翅味儿是不错，就是快成风干肉干了。风干还贵嘞。鸡汤面。这咋没都炒吃啊媳妇儿？一边炖一边炒，搭配的还挺均衡的。必须的。啥时候做螺丝啊？这是不给我吃呀？哎，你都给我吃了？啊，这不是剩的吗？是我留着煮螺蛳粉用的。呀，我不知道，还俩的尿。吃了吧你？嘿，味儿还不孬嘞。片汤。我记得咱家没有片汤啊，媳妇儿。上次包馄饨剩了馄饨皮啊。你这啥都不浪费啊，媳妇儿。肉夹馍。哎呀，好了，媳妇儿。肉夹泡汤馍。那还能好吃吗？肉夹馍都吃那个酥劲儿的。人家都不是酥的，还要酥劲儿的。看我酥不？酥。媳妇儿，你家从谁家买的肉夹馍啊？你看，这不是火烧吗？这吧？我还点了个清川丸子汤呢，羊肉汤。来。哎，正好你羊肉汤泡馍去吧。你别说，这个馍这样一泡还挺好吃的。你来一口吧。不俺吃饱了。这个丸子也不孬，媳妇儿，下次多给剩几个。知道啦。哎，大家。到罗家是姓汤啊。哎，你把这个小米汤喝了，我奖励你个小汉堡。多少钱喝完？有限制吧？没有，咱喝吧。别糊弄我就行。看多少钱？这么大个，就搁这玩意儿一骗我喝一盆汤。纯手工肉饼，你尝一口。真的假的呀？早就完了，老铁。怎么样，兄弟？哎呦，看着不咋地，味儿不孬啊。面包胚、肉饼都是我自己做的。这也是自己做的？哇！里边还加了块小菠萝。反正好的好吃。然后小水果。这不菠萝中间那个硬芯吗，媳妇儿？对呀，给那妮儿吃了嘛。那妮儿这是给你生。3碗09。到。刷碗。你说把今天一天的碗都给我了，媳妇儿，怎么有几个碗我都没见过啊？哎，快刷去吧你。